手机密码嘞？只要是你的实力，黄小鱼，我早就怀疑你无摕着你的画面跟伊单身。你是爱看红色的相片？这是安怎？是要做小三去？不是啦，不是，不是你把俊生的相片放到最大。你即摆是伫咧怀念俊生带伊出去佚佗去？只不过是一个洗囡仔的工具，你别去照镜，你死是无用，要怎么比呀？这真正是无底薪，无底薪，无底薪！你怎么可能想畜生吧，你都姐？哎呦，妈，擦啥个先擦啥哈？妈，小云，还闪呢？小云呢？小云呢？你要去无哈？妈，你自己跑倒来嘞？你怀疑是假的吧？你敢点去？小云，把大家打开啦！哎，干嘛在想哟？小云呢？我不得就这样。啊，我不得，还可能等到太阳。不是你是个干爹做啥？搞啥干？出来给赔呀！来，快过来！真的假的？我是你，大哭假的啦！我你真正是三百加贤惠呢，讲话拢不要看时机哦啦。这种代志，我怪看时机哦。是伊唔对，伊对俊生有企图的，伊袂当阁住伫咧阮家对面，厝伊，请伊搬出去。你是要叫伊搬去倒啦？你即摆大姓大名，连着要生啊，是要来搬厝哈？若是阁动着胎气，迄都唔是住伊一工两工的，我都解决的呢。我拜托你啦，用头壳少想下，敢袂用的哈？伊唔搬是，我搬，我袂当予伊有机会。我看到俊生这几日，难道外父也出问题？哦，你真正是哦！你莫你家己破坏人的家庭，手拿红绳，你掠算讲天家的查某拢会跟你同款啦！我跟你讲啦，黄雪琴，有一挂代志哦，点点伊都过去啊！你若愈讲愈吵，你心肝内想的都愈会发生啦！你是安怎伫这些查某面头前讲一件代志？我无面子，你就欢喜的是？阿是，你伫咧甲伊讲，暗示伊鼓励伊，你当做一件代志，你就会当有啊？你嫁伊，你干嘛怪卡心不啊？哦，你真正是好歹话拢袂晓分的啊！啊，凊彩你啦，你若要安尼想，我也袂晓紧啦。莫讲我无甲你见过，哈！你若是继续安尼吵吵闹闹，我甲你讲，你的婚姻早晚就出问题。